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奇怪的现象？在恐怖游戏里，背包总是小的离谱，怪物明明那么厉害，子弹却不让你多带一点。按理说这种设计应该很讨厌才对，但奇怪的是，很多玩家反而觉得背包越小，游戏才越好玩。为什么一个看起来在刁难玩家的设计，反而却成了生存恐怖游戏最经典的玩法之一？大家好，我是 Kevin， 这一期就来聊聊生化危机系列的背包里究竟藏了哪些游戏没有告诉你的秘密。整个系列的故事发生在一个病毒肆虐、丧尸横行的世界里，玩家需要在这个危机四伏、资源稀缺的末日世界里不断阻止灾难扩散，来拯救仅存的人类。但是玩家的背包似乎总是不够用，背包最开始只能放8个物品，而且单个物品数量也有上限，不同物品占的格子也不同，反正就是各种限制，就是让你不轻松。是的，容量限制的第一个目的就是在放大风险。末日世界本来资源就稀少，而且各种丧尸伤害力惊人，再加上阴郁昏暗的环境和音效，已经足够让玩家瑟瑟发抖。而游戏又通过压缩背包空间的方式，进一步制造资源紧张的局面，来刻意营造一种持续的恐惧和失控感。而相比之下，同为 Capcom 旗下的丧尸游戏《丧尸围城》，武器种类弹药多到爆，甚至还有载具动力装甲。虽然比《生化危机》关卡里的丧尸更多，但玩家感受更多的是血肉横飞的爽感、搞笑和荒诞。你还会觉得失控和害怕吗？当然是更欢乐。尽管如此，但背包限制远不止放大风险那么简单。如果《生化危机》只是单纯放大风险，到处制造恐惧，却不给玩家战胜恐惧的机会，并不会让玩家继续玩下去，很可能中途直接退款。这也是为什么木卫四协议里的 jump scares 重复式恐惧会显得廉价，因为玩家除了被反复惊吓到无聊，什么都做不了。玩家天然讨厌到处都是恐惧却无能为力的感觉，那么游戏就必须给玩家提供可以改变失控局面的方式。所以即便是营造恐怖体验的另一种极端逃生，玩家没有任何武器，只有一台摄像机，但游戏还是提供各种环境地形，让你可以逃跑或躲藏，来躲避精神病的追击。所以生化危机里的背包限制表面是在放大风险、制造恐惧，但同时也给玩家创造了重新规划、做出决策的机会。玩家正是通过这些决策，一点点扳回原本失控的局面。因为游戏允许玩家携带背包，面对恐怖的敌人和环境时，你就可以带上更多子弹、草药和武器来提高生存几率。但问题是，背包总量是有限的，单个物品数量也有上限，不同物品占据的格子还不一样，甚至连怎么摆放都有讲究。所以决定带哪个、存哪个、带多少、存多少、怎么摆放、怎么堆叠，就显得很重要了。因为这些选择会直接影响你接下来的探索和战斗时的难度，甚至决定你能不能活下来。比如在带什么的问题上，就有一个很好的例子。面对伤害极高、听觉敏锐却没有眼睛的 Lakers， 尤其带更多的弹药和武器，很多玩家会选择携带硫酸瓶，因为它更适合对付这种变异丧尸。而在带多少的问题上，如果玩家主打比较平衡的玩法，手枪子弹对付普通丧尸，每次带30-40发通常就足够了，其余空间可以留给其他武器或资源道具。至于怎么摆，原版生化危机4就非常典型，玩家可以通过旋转平移道具，尽量挤出更多空间，从而在有限的背包里塞进更多的物品。只要背包规划得当，接下来的探索战斗就不会那么吃力，活下来的概率自然也会更高。有意思的是，一旦这些看似简单的背包规则巧妙地组合起来，就会形成更大的决策空间和连锁反应，玩法的多样性就会涌现出来了。比如有的玩家更喜欢带满武器弹药的攻击流，进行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御，但有的玩家却喜欢囤草药，装备压缩到极简，只求扛过关。还有的玩家背包常常空一半，只为搜索资源最大化。更有进阶玩家更疯狂，甚至不带成品子弹，只带火药原料，看见什么丧尸就喝什么子弹。这些都不是设计师设计出来的，而是玩家自己玩出来的。这种简单规则推成复杂玩法的设计，在游戏设计里有个更响亮的名字，叫涌现式玩法。比如我的世界里的无限创造和塞尔达传说中的物理系统，正是将这项设计原则发挥到了极致。所以生化危机里的背包设计也被许多生存恐怖题材类的游戏广为见解，
如《心灵杀手2》的游戏背包设计也是采用了相同的设计思路。致敬生化系列的受折磨的灵魂，它的背包系统也更是如此。而这些丰富多样的决策空间也会让玩家不再单纯被资源焦虑、心理恐惧所持续困扰，而是有办法可以改变这种失控和恐惧的现状，反而会变得更加的专注。此时局面不再完全失控，但威胁仍未解除，敌人和环境也不再那么惊悚，但还是会让心跳加速。玩家就会很享受这种在危险和安全之间徘徊的边缘感。况且决策本身就是自由的来源，所以恐惧压迫下的自由便由此浮现。随着游戏的展开，背包空间限制的存在让你开始学会各种背包管理技巧，比如草药和火药能合就合，暂时用不到的任务道具就先存在大箱子里，或者习惯把所有武器塞满弹药，时刻保持最强火力，又省更多背包空间。甚至还会发现，当捡到更多弹药和药草的补给时，常常就暗示着后面会出现大 boss， 此时最好把武器药剂都带齐，再顺便跑去存个档，等等等等。所以你开始有了自己的固定的游玩套路，可以把恐怖游戏玩得游刃有余。而背包限制的存在，正是这些策略得以沉淀的重要前提之一。因为背包设限，玩家就必须不断做出取舍和规划，而每一步决策都会带来对应的结果，这些结果又会反过来影响下一步的选择。久而久之，玩家就会逐渐形成一道应对各种背包限制和战前规划的玩法套路。相反，如果背包没有空间限制，玩家就很可能会直接囤满资源，也就不再需要做这些取舍和规划了，很多策略也根本不会出现，游戏的乐趣自然也会大打折扣。而这些策略的形成，正是玩家的体验从局面失控到掌控规则的转变。玩家更会玩了，也不那么害怕了，还能预测接下来会不会有 BOSS 出现。而这些策略，游戏从来不会明确告诉你。于是玩家就会在这种持续的恐惧和压力之中，慢慢看懂规则，也逐渐找回掌控局面的感觉。那种自由感、洞察规则的满足感，以及一步步成长的快感，就会随之出现。甚至到最后，玩家可能才是浣熊势力最强的那只 BOSS。说到这里啊，你可能会产生一个疑问：既然背包限制有这么多的优点，那为什么游戏还要升级背包空间？一直限制下去不是更好吗？这难道不是自相矛盾吗？好，那我们来看看莫维斯协议。这款游戏的科幻恐怖氛围塑造的的确优秀，但战斗策略的无聊单调就经常被玩家拿来吐槽。尤其在没解锁枪支的游戏前期，船舱里的丧尸近战攻击方式非常好猜，基本就是左右挥拳，玩家只要左右不停躲，电棍不停敲，就能打败丧尸。所以在生化危机里，一旦玩家逐渐形成了固定的游玩套路，如果游戏难度始终保持不变，游戏很快就会变得单调和无聊。因此随着游戏推进，关卡难度通常也会逐步提高，更强的敌人和 BOSS 也会陆续出现。而背包空间的升级，正是为了让玩家能够携带更多的新武器、弹药和药剂，从而应对这些新的挑战。某种程度上，这也是游戏在鼓励玩家尝试更多不同的玩法，打破单一套路，避免玩家自己无意识地破坏游戏体验。而且随着游戏的推进，玩家会捡到越来越多的任务道具，如果背包空间始终不升级，玩家就不得不频繁折返安全屋来存放物品，或者干脆开始扔东西，这就会大大增加游玩的成本。而且你绝对不希望只是回去存个任务道具，就在路上又撞见不知从哪儿冒出来的丧尸，那绝对是循环梦魇。其实玩家很讨厌这种没有意义的成本，况且背包升级本身就是一种奖励机制，游戏也需要平衡，不能只折磨玩家，也要适当奖励玩家才行。所以总的来说，好的恐怖游戏不会只制造恐怖和惊悚，它一定会给玩家合理对抗他们的方式。而在 RE 里，这个方式之一就是背包管理。作为一种资源恐惧下的决策谜题，它其实在做一件很微妙的事，既没有让玩家无限恐惧，也没有让玩家完全无力，而是卡在中间，资源有限但有办法规划，限制简单却催生多样玩法。玩家通过规划资源、规划路线、规划战斗，逐渐从最初无法应对的慌乱不安，最终走向掌握末日生存法则的自信和从容。最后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虽然这期影片不长，
但我希望能够给大家提供一个新的视角，理解这类背包设计它为什么会存在，又是如何影响玩家在游戏中的表现。也许当你下次再玩恐怖游戏的时候，虽然还是会紧张，但或许就没那么害怕。我是 Gavin， 我们下期再见。